改装的1+2的变频挂机制热功能到底怎么样？今天呢，实地跟大家测试一下，还是我亲手改装这台机器变频的外机，带动2个内机，这边是主机。那么夏天的时候呢，跟大家测试过制冷的功能，很多朋友喷说效果不好了，费电的很多一些问题。那么今天咱测试一下制热能不能正常启动，能不能正常工作，以及它的功耗怎么样啊？这次我在这个电源上接了一个功率计啊，我们测试一下它的功率到底有多少。我们现在开机，设定的是27度啊，那么现在已经开机了。那么今天的温度相对来说比较高啊，只有差不多10几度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外机呢已经启动了啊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功率计的显示，现在是200瓦，那这个功率是逐渐上升的，它最终可能会升到1000瓦左右。那么现在咱的电复热功能还没有开啊，等会儿看看这个出风温度能达到多少。好，现在已经620瓦了，那么现在内机还没有出风，正在预热中啊，这个需要5分钟左右。好，大家看一下，现在呢，这个已经是1300瓦了，现在电复热是没有开启的状态啊。那么现在出风温度呢是49度啊，效果已经非常好了，50度了啊。这个现在没有电复热，已经这个效果是非常不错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外机那里怎么样？你看一下，这个是辅机啊，我们先看一下内机有没有温度啊，有温度的话就不正常了啊。我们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现在是凉的，不是热的啊，常温的。我们去看一下外机。外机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为什么啊这个机器它没有去热量？关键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啊，这是一个单向阀啊，我是在这个管路中串了一个单向阀的，所以这个热量呢它是没法进入这个机器的。那我们看一下这台啊，这个是主机的这个管路啊，高压管，非常的烫手啊，非常烫手。那么回气也是温的，热的，非常热的。那么这根管子它是凉的啊，没有温度的。这个管子也是没有温度的。就是单向阀的话呢，就是它不能热气不能过来啊。那制冷状态的话，全靠这个电子膨胀阀。不是这个不是电子膨胀阀，这是个电磁阀啊。大家看，我用的是上次有人又问我用的多大的啊，我用的是4A10的啊，10的，就这个型号的。但这个型号有点小了，应该如果要用的话，换大一个型号的。这个流量大一点，效果会更好啊。那么现在看外机是没有问题的啊，这个辅机呢是没有流量过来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想改啊，如果想让辅机也热的话，那你可以不用这个单向阀，也用一个电磁阀来控制，那这样就可以让辅机也热。但是前提是一个外机带制热的话，2个内机是带不动的，你必须要在内机有电复热啊。因为我这个机器本身是单冷的，所以呢它就不能制热，也没有电复热，我就没有用这个功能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现在开机10几分钟之后呢，这个功率变成600多瓦了，刚才是700瓦。那么为什么啊？现在出风温度可能也变低了啊？为什么会这样现象呢？因为是这个现在房间温度呢已经接近于设定温度了，这个时候呢变频空调外机处于低频运转状态，所以功率会变小。今天的天气呢，电复热是加不上的啊。为什么？跟大家试一下啊。我们现在打开电复热，好，电复热已经打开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电流是没有变化的，为什么啊？因为今天环境温度相对来说比较高，排气温度也高，这个时候呢，电复热虽然开了，但是它是没有启动的。这是一个空调里面特有的一个功能啊，都是这样的啊。尽管如此呢，现在这个出风温度还有44度左右啊。经过以上的这些测试和数据分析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制热功能完全不受影响啊，就是改完之后，它这个制热是不受影响的。那么制冷的话呢，是根据我们使用的情况来定的。那么根据你设定的温度，它这个辅机的温度会有上下会有浮动，那一般会在16度左右。那么效果对我来说是完全够用的。整体来说，这2个内机啊，一个外机改完之后，是比2台同样的空调是要省电的。那么但是具体怎么操作啊，想改的朋友们可以试一试啊。那么当然有动手能力的，你可以动一手试一试啊。没动手能力的，千万不要搞，到最后把机器搞坏了就得不偿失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欢迎大家观看我的视频。